小鸭子要玩滑梯了。彩虹滑梯看上去很有趣，他们已经准备就绪。滑梯下面是不同颜色的水桶，小鸭子要滑下来了。红色 red， 绿色 green，蓝色 blue， 紫色 purple， 黑色 black， 桃红色 magenta， 黄色 yellow。小鸭子都变成了好看的颜色，太棒了！鼓掌。